是共笔那个包起来，有人想说可以共笔直接转。其实有一些已经有一些实作了。OK OK， 下一位是 Jacky 对不对？那个 Jacky 在吗 ？MND 啊，到时候先来准备一下。好，那个抱歉，小朋友有点多话哈，而且他对蓝萤幕反应特别大。好，那个这东西可能跟家好，跟以前也有点关系啦。反正就是我们在做，我在不同工作坊，包括家好或是其他 task， 或者自己带的营队，其实会建议共同时间走，因为我们要。常整理某个事件，然后是大家知道我们之前三二四行政事件的时候，我们要把那个事件还原，其实是很困难的。我们永远访问到只是那些主角而已。那可是这件事情要怎么去改善，其实就想说，如果有一个工具可以让大家比较直观去处理就好。那这个是说我们常时间轴常常单轴嘛，但是我们在做一些情境规划的时候，比如说五月、六月、七月、八月，常常选举啊什么。我们可能时辰大的世纪什么，我们可能就需要一些不同规划。我们看到说，其里面就有可能气爆事件啊，什么各种不同 的事件就会发生。对，对，我的人生重大事件在前面乱啊。那可能这就是一个我们可以做未来情境规划，就这种多轴的时间轴出现，可是这常需要大家一起上来写。那或是重建事件，这三二四行政事件，他们做了一个报告，就很多个异常二楼镇江街旁边的会议。那也许在异常同一个时间，或青岛东同时间，有些时间同也在发生的事情，可是我们不知道，访问不到这些人，他们就可以自己上来填这个时间的话，那不是很好？那这是嘉华的在网络上可以搜到的图，就把它偷来用了。就是通常在做整理时间的时候，就常做成这个秘密密码，大家带着各种便条上来贴，有没有？然后这里面写什么呢？就是大家自己觉得重要的时间，我们把它贴上来。就是可能1980发生什么事情啊，86发生什么事情，就贴上来。那但是这个的问题就，它其现场需要很多诠释跟解读，但整理起来就很痛苦。那我们想说，如果我们有一个这样的东西可以做整理的话，我们三个字来说，就是就可以自己大家自己把时间加上来，不为人知，但我们想过发生事情，它就被放在这里面了。然后也可以就是说，哎，这是谁写的？然后这里也可以衍生更多的评论。那重点是我们，因为现在有些类似的东西，你是用那个 Google Sheet 来填上去的，可是这个不够直觉。那大家其实门槛相对高一点。然后第二个是没有多轴的功能，所以说，比如说同一个时间大事件发生在异常二楼，可能就有不同。同一个时间不同地点，它可以就加进来，或是我们刚刚看到说，我们分析政治的事件是什么，经济的事件、环境的事件，它就可以拉出这个时多轴出来，就很重要。然后最重要一点是，我们当时间加做时间轴，大家一定最麻烦就是调整时间间距。那比如说我们以刚刚那个318事件来说，发生那么多事情，退场啊什么什么，可是我们现在加最早一个是6月29，它是四年前的时候发生的一件事情，那这时间轴的间隔就其实变得会很不一样嘛。那我们传统在文字输入的时候，那时间轴你要自己手动去把它的距离拉出来，是很困扰的事情。那所以说想说有不同的时间刻度，包括到可能到十啊，或是可能每个小时都会加进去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把它自动调整出一个适当的间距出来。那直觉上我就看到说时间的变化是怎么样子。然后可能其他包括说，除了直觉输入，我们是页面上点进去的话就可以输入之外，也可以说 Google Sheet 的或者是 Markdown 语法的页面，它都可以直接读。哦，可能刚刚都横轴嘛，可是网页上可能需要纵轴的东西，或者输出图片很纵轴，那可能需要这样的功能。那这是大概的想法。那因为我只有国高中时候会做网页，做星海争霸网页，然后就其他都不会了，所以就需要大家协助。以上，谢谢。OK， 来，等一下，我们来示范一下这个分组的这个逻辑。来，你喜欢左手还是右手？好，先把它靠上去，然后我们要提供夹子，这个把它夹上，我可以夹到漏。要哨子吗？哨子。OK， 好，这样吗？
哦，看起来可以，自己在调整吧。OK， 好。刚刚那个嘉华没有拿到，庄姐没拿到，等他再来，好不好？变坑主了。OK， 好，谢谢。那然后因为那个 Jenny 还没有来，我们先让刚刚没有来的孝先。